悬疑问答，生活中的问题、烦恼、奇怪的梦境、风水，均可在此得到回答。请收听卢军红台长的悬疑问答节目。好，听众朋友们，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今天是2019年10月27号，星期天，农历是9月29。好，下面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喂，你好，台长，听到吗？听到，你讲吧。嗯。哦，台长，昨天我看那个图腾，同学把那个王昭来写成王来昭，写成王昭来，撞反了名字，台长有问题吗？不知道。啊？要重新看过的吗？不懂。当时这个人你认识不认识最主要。我不认识的，是同学写的。那就没。他把王来招写成王招来。那有问题。他这两个名。如果你如果认识的话就没关系，因为你在讲的时候，你脑子里可以想到他的脸，那就不会错。如果看的话，哦、这个如果有个王招兰死掉的话，也是有这么个死人的话，在哪里那就不一定了，那就不准了。嗯。哦、好吗？但错反了呢，他的名错反了哦。哎，所以下次再看了。嗯。下次再看了、啊、哦，这个同学写把名写反了，我想出他的样子，才敢把他用狮子口骂两句才打。啊，没关系的，没关系的、啊，下次再看吧，好吗？啊、嗯，是的，要不要帮他骂一下？啊，这个、同学不要了，好吗？这种人多呢，很一个人一辈子做错事情，就是因为不认真呀。你去看认真的人都不会做错事情，所以成功的人都是认真的人。一个人如果不认真，什么事情都会发生的。啊，明白了。台长，许愿了10000遍解结咒，能不能1000遍1000遍？可以的。嗯，可以啊，没问题。同学讲他1000遍1000遍的时候，晚上很多梦哦。啊，那就是往生咒是吧？那太多了，那太多了，要当心。不是往生咒，解结咒，解结咒。啊，解结咒的话也是冤结太多呀。哦，冤结太多啊、哦，明白。哎，台长，刚好解梦，我梦见我爬上屋顶，看到一那个椰子在看，旁边很多很多那个蚂蚁，镜头一转，我在放桌上，看到几只蚂蚁跑过来，我把它打死了。等一下一个越多了，蚂蚁越跑越多来了，我跑掉。哎呦，你要当心了。这个梦是不好吗？啊，绝对不好的。蚂蚁，我跟你说了，代表的血液病啊，血液里边出毛病了呀。哦、嗯。我血液是否出毛病？第二个梦，我在梦到，我梦见客厅里很多很大只的蚂蚁哦。你有大麻烦，你有大麻烦，你真的要毛病，你真的要当心了。你有没有邪淫啊？犯邪淫太厉害啊。没有啊，嗯，那你这真的当心了。像这种事情，一般的就是，那么就是你前世这个时候有问题了，不是这么简单的，哦、你这个要出大事的，你要当心的，嗯嗯。我要念什么经文呢？你要念解结咒啊，再念往生咒啊，都要念，而且还要念，哦、而且还要念那个叫什么？还要念那个礼佛。要念。大悲咒。嗯，礼佛要念。礼佛我念3遍，解结咒49遍，往生咒48遍。对呀、啊，对呀、啊，好吧。还有一个经文是消灾吉祥神咒吗？对，都要念，真的。遍。台长跟你讲呢，你要当心了，因为如果连续的出现都是蚂蚁的梦，一个是麻烦多，第二个就血液出问题。哦、嗯，要听我话的，嗯，好吧。明白。我不知道你可能要看图腾呀，哎，我不知道你前世这个时候可能做过什么不如理不如法的事情，也有可能的、啊，嗯，好吧。哦，可以感应一下吗，陶仔？嗯，感应一下哪里出点问题？我相信你现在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应该你上辈子的问题呢。嗯、啊、嗯，小房子再多一点。哎，嗯、啊，明白了吗？啊、明白。嗯。啊，彩蛋。台长讲，如果没有莲花种子就种不上去。台长，莲花种子在什么情况之下台长会种一颗呢？听不懂啊，你讲什么？莲花种子啊，台长讲，如果拜师做出弟子的时候，如果没有莲花的，好像我这种没有拜师的，就没有莲花种不上
放不上去的。啊，没有没有莲，没有莲花肯定没有莲花肯定送不上去的呀。嗯，你这个台长，等一下的情况下，台长会送莲花种子的。一般的拜师呀，不是拜师就给你们种莲花种子了吗？哦，没有拜师不行了，没有送了。啊、没拜师的话怎么送啊？你没有愿力呀、啊，拜师要有愿力的呀，哦、明白了吗？哦，嗯，哦、听得懂吗？台长，帮我开始两句。嗯，你这个第一，你这个电话线有进步，听得清楚一点了。电话线，你不是啊？你这个电话线啊，还是蛮干净的。现在，明白了吗？啊，好吧。刚才没有听到，很小，听不到声音。啊，第二嘛，就是你自己还是要努力。你现在人到中年了，你现在要越来越诚实，越来越慈实，越来越自己要懂得怎么样来保护好自己的慧命，不要做错事情，明白了吗？嗯，好吧。啊，好啦。嗯、好，明白。好，那就这样啊、哦！再见，再见。好，感恩台长。啊、再见。喂，你好。师傅您好，弟子给师傅请安。哎。同学的业障自己背。我今天帮同学问几个问题。哎。第一个问题是，同学梦见和不信佛的家人一起去放生，买了很多鱼，但是鱼肚子都是抛开的，没有内脏，但是是活的。和正常的鱼一样游来游去，请师傅解梦。抛开鱼活的，是吧？啊，就抛开，对，它没有内脏，但是活的，是吧？嗯。没有内脏是吧？嗯。对。嗯，很简单喽。如果他当时是做梦是求过什么问题没有啊？他没有说，他是梦见和不信佛的家人去放生。啊，那就是帮人家背了呀。嗯。哦，原来这样。哦，帮他背了。嗯，感恩师傅慈悲开示。第二个问题是，同修家里去年盖房子盖了一半，因为钱不够，今年停盖了。附近有一个池塘，不久前有个人去池塘钓鱼，结果鱼竿触碰到高压线死了。这件事情就发生在他家房子的附近，就想问要给房子的要经者念经吗？一定要的，嗯。哦，要念的，那要。哎，说明这个房子现在停了都有道理的，因为这个地方动土啊，可能有人家的祖先呐、啊，或者有过去的亡灵在那个地方守住那块地的。哦，原来这样。所以才会有人死掉。嗯。哦，好的。那他要念多少？像这种至少要念54章嘛。嗯。哦，感恩师父慈悲开示。嗯。嗯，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是，同修的父亲过世不到49天。请问他可以出席儿子新店开张吗？可以的，应该没问题。嗯，喜庆一点吧，嗯、穿的喜庆一点没关系的。嗯。好，感恩师傅慈悲开始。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嗯，办公室的座位后边有个大的圆形立柱，这样好不好呢？嗯，要包装一下，否则不是太好。哦、嗯。那可以贴山水画吗？可以的，贴在柱子上。贴大一点的，嗯，大一点包住的。印了大一点、哦、还有啊，如果那个刚刚前面说的儿子开张、嗯、如果我觉得叫他爸爸还是不要去好。嗯，哦，好的。因为倒不是玄学问题，因为去了之后孩子万一生意不好的话会怪他爸爸的。嗯，对对对，是的、好吧。 好的。嗯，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同修家里条件有限，每面墙的后面不是厨卫就是夫妻房，不适合设佛台。同修就在客厅中间放了一个空的书柜，把佛台靠在这个空书柜的背面，这样可以吧？就是没有一面墙后面没东西的，就是。对。嗯，要么就是睡房，要么就是什么？就是厨卫，要么就是夫妻房。嗯。嗯，那么窗户没有的。窗户应该有吧，靠近窗户这里，靠近厨房这个地方嘛。好了，哦，靠近厨房，好吧，因为没有办法、弄个盖子把它盖起来了，就是弄个箱子啊，把两扇门可以打开拜佛、哦、拜完佛把它关起来。嗯，哦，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始。嗯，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是，同修出去旅游，一家人住在独栋的公寓，是以同修名字预定的，没有别人跟他们一起住。如果他在这里念自己名字房子的要经者，
是否会有可能给旅行时住宿的房子念了？也有可能的，嗯。哦。嗯，有可能。那他应该怎么办呢？没关系的，自己把前面把自己的名字重复多讲几遍了。哦，好的。嗯。但师父慈悲开示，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师父开示过，骨头病可以念解结咒求南京菩萨。同修有骨头病，但是家里只供奉了观世音菩萨，他想问这样要怎么样求呢？求观世音菩萨一样的呀，求呀。哦，最好的南京菩萨，你求不到南京菩萨吗？你只能求观世音菩萨了，好吧？哦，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同修在2017年结缘了菩萨慈像，一直供奉。前两天听说菩萨双手都有手镯，回家一看，菩萨像的左手没有手镯，打开以前的包装箱才看到断成五节的手镯，就想问，供奉了一段时间了，才发现没有手镯，是需要念礼佛大忏悔文吗？啊，应该没关系的。哦，好好的。好吧，就是前面那个，前面那个有点小问题，前面。前嗯，前面那个你问的问题啊，哦，就是啊，南京菩萨，因为南京菩萨刚刚跟，就是刚刚给我那个跟我讲啊，就是说你求观世音菩萨，再报到南京菩萨名字就可以了。嗯。哦，这样的。嗯嗯。感恩南京菩萨。嗯嗯。感恩师父。嗯。讲吧，后面。那后面那个问题是，他那个此上的手镯断了，没关系的。不要了，不要中了，不要中了。那他不用粘起来吗？不要了。嗯。哦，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师父开示过，大悲咒字画不能挂得太低，不能低于胸部。同修家是竖版的大悲咒，很高，就想问一下，是最上面的字不能低于胸部呢，还是最底下的字不能低于胸部？如果竖版的话就没关系了。好吧、哦、用不着太那个讲究了，横版的话不要太低。嗯，好。感恩师父慈悲开始。还有一个现实中的问题，工厂宿舍里上午都统一打药杀蟑螂，同修下午可以在宿舍里面烧小房子吗？那没办法了。嗯，烧嘛就烧了。嗯，烧的时候要讲的呀、哦、自己最好自己名字上前面都要写好，后面前面都写好。嗯，哦，好吧，那他可以就是过段时间再烧小房子比较好，对吗？嗯，是啊，是啊。嗯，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就是，师父之前开示过，设佛台前最好要先念21张小房子给房子的要经者。同修和其他人合租了一个别墅，同修要在自己的房间设佛台，那这21张小房子是否可以写同修名字房间的要经者？然后和菩萨说个人的业障个人背，因为其他房间还住着不同的人家，同修不想帮他们背业。嗯，可以的，可以的。嗯，好的。那么如果这个别墅里面有灵性，他是否可以在各个房间到处跑？可以的。嗯，可以的。哦，那如果就是那个别墅里如果有其他房间有灵性，他是不是也可以跑到同修的房间呢？啊，你说灵性是吧？嗯，对，就是一般的，跟你有缘分他会过来，没缘分他不会过来。哦，嗯，哦，好的。那如果他跑到同修房间，他就念给自己房间的药经者，就他也不会拿的。一般是房间的药经者也是，哦，比方说你现在住在家里，你的房子里的药经者，他不会跑到人家家里呀，他不能说跑到人家家里说我是这个房子的药经者，不可以的呀。哦，因为他那个是就是和几个人合租在一起。哎，这没关系的。哦，好的。念的只是合租在一起，只能一起念了，没办法了。哦，好的好的。感恩师傅慈悲开始。师傅，我可以先读一个分享吧。你讲吧。好，2019年9月14日凌晨，同修在巴黎接到电话，二弟病危，肝癌扩散，全身腹水昏迷，在医院抢救，医生让家人签字，并说最多只能活3个月。当时同修只有一个念头，有观世音菩萨妈妈加持保佑，二弟不会有事的。同修立刻向观世音菩萨祈求救二弟，并决定把参加荷兰法会做义工的功德50%转送给二弟，许愿放生200只甲鱼和10000条鱼，烧送138张小房子。9月16日，同修回到上海，买下150只甲鱼和200多条黑鱼和1500多条鲫鱼，为二弟放生，回家后为他烧小房子。
第二天十七号，弟媳来电话说二弟头脑清醒了，四肢的水肿消了，还能喝点稀粥，能说话，能念大悲咒了。紧接着同修又为二弟放生1200多条鱼，并让弟媳用二弟的钱放生10000多条鱼和52只甲鱼，并尽快烧完了许愿的小房子。二弟自己发愿终身吃全素，病好后一定现身说法，普度更多有缘众生。三大法宝灵验无比，佛法无边，顿时二弟的腹水清除，大小便正常，生活可以自理了。之后的几次验血，肝功能恢复正常，基本达到标准，其他项目检查指标也都达标了。这时肝脏的肿瘤缩小了很多，只需一个小小的微创手术，只用了15分钟，连医生都惊讶之极。此后与死神擦肩而过的弟弟日夜跟着念佛机念大悲咒。十月初医生就告知二弟可以出院了，弟媳起先并不相信，还强烈反对，但事实上他明白只有观世音菩萨才能救二弟。现在他们全家都开始学佛念经了，真是法喜充满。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这种不要讲的，我告诉你，要不是观世音菩萨救度，我告诉你早就拖走了，开什么玩笑。这种没有一个活得了的，已经到了晚期，而且肝腹水整个的梗着的腹水都出来了，整个身上都变黄了。对的，开玩笑了，我过去台长在医院里都看见过这种情况了。哎呦，浑身啊全部黄啊，黄了，真的、吓死人了。我告诉你，这种人根本就是死掉的、是的，人真的很苦。所以我跟你说啊，他像这种真的是死神里逃出来，真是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啊。是的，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嗯，给我们那么好的法门。对呀、真的要叫救人呐、所以谁要是自己好了不出去救人，这个真的是天打五雷轰了。你自己好了，你不能不告诉别人的。是的。这么太没良心了，有多少人还在受病痛的折磨啊。有的时候医生是帮你治理的外面嘛，你这个菩萨他可以帮助你找到好医生，帮助你手术顺利，这个都是很重要的啊。对，还有灵性上面的问题。对呀、你就算医生帮你再治灵性，帮你再捣蛋呀，没有办法的呀。对，是的。好了，真的非常感恩师父，感恩观世音菩萨。我能再问一个问题吗？你讲吧。就是现实中同修的邻居是一对老夫妻，老头子有多年的精神病，疯疯癫癫的。同修有时候烧小房子的时候，老头都能看见，还问他烧什么。同修去年给自己烧了1000多张小房子，发现老头子的病好了很多。他老婆说他都发神经30多年了，怎么突然好了？但是同修自己的身体越来越不舒服，请问是不是他那个老夫妻那个老头的药精者抢了同修的小房子？首先呢，不要叫人家老头子，很难听的。就叫啊，这好吧，老年人或者老伯伯好听一点的，不要老头子。左一个老头子，右一个老头子的。对不起，师傅，我忏悔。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这个还要讲吗？肯定嘛，被他的灵性拿去了呀。像神经病在他身上这种几十年了，他是看到小房子抢的。尤其你在他附近，他怎么不抢啊？那是不是有缘分才能抢到呢？那他如果住在他很近的话，跟那个老人家住在很近的话，他一定会抢掉的。那就是不是灵性很厉害就可以抢掉我们的小房子？我问你啊，在马路上流氓，虽然有警察，流氓有不啦？有。可以抢不啦？他们会抢。好啦，明白了吗？哦。并不是说你在地府没有那种恶鬼啊，他也有的呀。他虽然有些鬼是很听话的，对不对啊？受了地府的那种监管人员管住，但是有些恶鬼他根本乱来的，他也是乱来的呀。对，那有什么方法可以防止被抢呢？就每次在念经之前求观世音菩萨保佑呀、这个房子是念给我自己要经者的，或者怎么讲、要讲的呀，要就先念大悲咒呀，保护好自己呀、好的，那大悲咒要念几遍呢？三遍，感恩师父慈悲开示。不好意思，我还有一个问题，是一个同修，他最近很苦恼，就是他有个胎里素的宝宝有10个多月了，然后一直都是给孩子吃素的，
但是这个同修他的先生呢现在就是在美国的监狱里，然后这个同修他也没有收入来源，就只能住在孩子的姑姑家，但是那个他先生和同住的孩子的姑姑都非常反对给孩子吃素，为了不让孩子吃素，他们就想让这位同修出去打工，然后孩子给他们带，而且阻碍他学佛念经。然后这个同修他每天照顾孩子，家里气场也很不好，一直被压身，经文也念不出，师傅可不可以给这位同修开示几句？他现在没有条件的情况下住在人家家里，他也只能随缘了。如果他有条件嘛，他最好找一个好朋友住在好朋友家里，帮人家打打工啦，帮人家家里做做佣人啦，帮人家服务服务啦，人家给他住啊吃啊或者怎么样，有这种情况对不对啊？他带个孩子也可以混的呀，他要在这里的话，他这个环境不好的呀，因为否则他你总不见得叫他为了就是念经啊学佛啊，他不能让他住在马路上呀。对，他现在就是又没有钱，然后也没地方住，别人都阻碍他吃素。对呀、啊啊，就所以还是要换环境呀、啊，明白了？还是要换环境。嗯、好的，好的，请师父慈悲加持他，可以吗？凡是讲了都能得到加持，跟我讲。嗯。好的。嗯。好，感恩师父慈悲开始，我今天问题就问到这里。好，再见。好，师父保重身体。啊，再见，再见。再见。喂，你好。啊，喂。喂。喂喂喂啊啊啊！师傅你好，嗯，听得到我讲话吗？听得到，嗯。啊是不好意思，师傅，我问几个问题，感恩师傅，他们自己也让自己背。现实中的一个问题，就是同学没学佛前不懂，和菩萨求了要把自己的寿折给家人，现在知道不能这样做。看到师父有开示说要念礼佛大忏悔文，和菩萨说我凡人肉胎不懂事，请菩萨原谅我，一定好好修心放生延寿，请观世音菩萨慈悲，请问这样的礼佛大忏悔文要念多少啊？这样的礼佛108遍。哦，108遍。好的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同修的嫂子马上要剖腹产生孩子了，同修梦见哥哥嫂嫂来找他，说嫂嫂肚子里的宝宝向同修要经，同修墙上的西方三圣发出了一道黄光，往外一看，店门口是佛教丧礼的布置，请师父解梦，同修要怎么做啊？很简单了，这个孩子来讨债的呀。哦。来讨债嘛，叫他自己多念点小房子给孩子们就好了，还没出生就来要债了。哦、嗯。哦，明白了。好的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朋友现实中的问题，朋友重病的时候，同修许愿为其助念一个月大悲咒，求菩萨保佑他身体恢复健康，但没多久朋友就过世了，同修想问许愿的一个月大悲咒还要念完吗？许愿的一个月的大悲咒啊？对。应该念的。哦，因为他刚过世后，同修给他念了2天就浑身不舒服了，没办法的。他就是他因为不舒服，就他回来呀、他回来还能拿、你只要许过愿的，他都会来拿的，因为对他还是很有用的，在下面。哦，明白了。好的好的，同修他说他可不可以跟菩萨说改成给他一些念小房子？可以的。哦，可以的。好的好的，好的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还有就是我看一下，有一个同修梦见被人用东西砸了一下，结果第二天他的两眉之间的印堂出现了一个四方形的坑，请师父说请师父解一下这是什么意思啊？做梦是吧？他梦见自己被人东西砸了一下，但是第二天现实中他的两眉之间印堂出现了一个四方形的坑。啊，那不好啊，空了，印堂空的话，这个人不好的，就减寿了呀，折寿了，哦、折寿了，减寿了。哦，明白了。好的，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有个同修他梦见师父抱着一锅面条，一大锅面条来。同修面前出现了一个表格，有4个人的名字，同修后面有个数字是15，其他人是5和0，师父说有数字的人可以吃面，
请问师傅，这里面的数字是什么意思啊？加寿呀，延寿呀，嗯。哦，啊，延寿，好的好的，感恩师傅。还有就是，还有就是有一个男师兄梦到另一个男师兄对他说：“你明年不能结婚啊，你考上大学了。”现在现实中另一个男师兄正在谈恋爱，这个梦是什么意思啊？这很简单哦，叫他要守戒呀、啊。不守戒的话，境界不会上去、哦。考上大学的意思就是他境界上去了呀。嗯。哦，明白了。好的，好的。感恩师父慈悲开示。师父，我最后再读一个分享，就是8月12日的晚上，同修的父亲他因气管炎进了医院。14日呢，开始讲胡话了。中元节那天，医院就下了病危通知书。同修就赶紧求菩萨，狂念大悲咒，并把百人合唱的大悲咒放他爸爸旁边。中元节晚上，爸爸一直在胡说八道，一直说来了好多好多客人，自己动手动脚的，问他在干什么，他说磨刀，好迎接客人，有人向他要钱，总之吵得不得了，一个晚上脸一个劲的在做怪动作，完全变了一个人。那张脸好难看好难看，一直在做鬼脸的样子，一会儿又像在吃东西。同修知道这是有灵性，马上向菩萨许愿76张小房子，并马上给他爸爸念大悲咒，慢慢他爸爸就平复下来了。中元节第二天，同修给他爸爸烧了5张小房子后，同修的爸爸就安静了很多，偶尔呢会做一点鬼脸，17日的时候就不说胡话了，人完全清醒过来了，各项指标有慢慢恢复正常了。到19日那天，同修总共才烧了12张小房子，爸爸人已经完全清醒，病情也稳定了。烧小房子才4天，还不到20张，同修的爸爸就出院了。同修就想分享一下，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这些都是奇迹，都是菩萨保佑的。嗯。嗯，明白了。好了。师傅，好，那其他的问题不问了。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傅，他们自己也让自己背，感恩师傅。嗯，好，再见，再见，嗯。喂，你好。哎，喂喂，师傅你好。啊。等一下，师傅，对不起，师傅。喂，师傅能听得见吗？听得见，讲吧。嗯，感恩师傅，师傅有点累。嗯，没关系。嗯，师傅，我先读弟子的一个分享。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弟子在海外读硕士，有一门课老师给分很低，而且弟子感觉跟这个老师有点冤结，因为上学期也有他的课给分很低，找老师谈判过，但是没有结果，结果依然不理想。这学期有门课是有一个大作业，是由一个论文，还有一个录制一个小的录像来陈述自己写的论文的一个 video。 自己知道自己的口语不好，所以在写论文上下了大功夫，希望把均分抬高，但录 video 的时候没想到自己陈述时居然忘记了重要的内容，陈述重要内容犯了大错误，以为论文会很高分，没想到论文写的有点跑题，老师给我 fail，video 又讲的不全面，这个大作业肯定会挂了，我一下子懵了。这就意味着我期末需要下很大的功夫才会 pass 这门课，压力很大。但是有三大法宝，我当天晚香许愿念诵5天遍解结咒，化解跟这门课老师之间的恶缘，放生500条鱼已经放完，求菩萨保佑我顺利通过。没想到今天查了成绩，竟然给了我 CR，评论居然还说 well done， 万分感恩观世音菩萨，菩萨帮我减轻了学习压力，而且增加了我的信心，间接帮家里省下4000多澳币。我父母知道我学习学得很痛苦，头发掉得很多，真的感恩菩萨给我吃了一颗定心丸，给我希望，增加我的信心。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师父，分享中如有不如理不如法的地方，恳请观世音菩萨、护法菩萨慈悲原谅，感恩师父。是啊，人离不开菩萨的，很多人间的冤结，他就可以搞你呀、啊，他就对你不好，怎么办了、啊？
是的，上学期就是有一门也是录这个 video， 我当时觉得自己讲的挺好的，但是他分给特别低，我找过他，就是说他没用的，完全没有用的，因为有冤结啊，有的时候有些老师他看你不顺眼，他就不给你怎么样啊，嗯。对对，是的，师傅，我感觉很惊讶，因为我讲的内容很不全面，而且磕磕巴巴的，他居然给我分很低，就是因为我化解了之后才会发生这样的奇迹。嗯，自己要好好努力的，听得懂吗？嗯嗯，听得懂，感恩师傅。嗯，下面问几个问题，师傅。请问师傅，现实生活中我们对一些缘分很深的人挺好的，但是梦中有时候却对他们很凶，请师父慈悲开示一下，这是什么原因呢？这是情商很低的原因，情商低的人对自己熟悉的人很凶，对不熟悉的人很客气，这叫欺软怕硬，谁对他好他就欺负谁，这种人没出息，没出息，听得懂了吗？听得懂，对不起师父。妈，谁对你好嘛，你要对他更好呀，对不对呀？这很正常的呀。人家对你好的话，你就欺负人家，因为人家对你好；人家对你不好，你有个点头哈腰的，像个哈巴狗一样。嗯，对不起，师傅。啊，就这样。嗯。好，感恩师傅。嗯，下一个问题。嗯，有个同修梦到来到一个很高的地方，看到一只小乌龟。不一会乌龟就变成了一位男士，这个男士跟同修说，你跟丙师兄的冤结已经化解掉了，现在是新的缘分。梦里丙师兄也在现场，听到了这一切，还说你们两个人的冤结会在一月份爆发。现实生活中两个人连续两年在一月份的时候吵架生气，请问师父，是否是代表这两个人的冤结恶缘已经完全化解掉了呢？一月份呀，一月份还会有啊，他说不是还有吗？啊，就是说他说已经完全化解掉了吧，是说你们两个的冤结一般都会在一月份爆发啊？对啊，现实生活中的确是这样啊。对呀、啊、那就化解掉没了呀。哦，就是现在只剩下善缘了是吗师傅？不一定的，恶缘化掉之后，如果这人善缘很少的话，也就是慢慢就淡化了两个人，如果还有善缘的话、哦、还会再继续延续，没有善缘的话恶缘化掉两个人就拜拜了。嗯，一样。好的。嗯嗯，好，感恩师父。那请问师父，如果两位师兄之间有冤结，只要其中一个人化解，是否另外一个人不用化解也能化掉呢？是啊，应该是这样的，如果他、哦、如果有一方特别厉害的话，可以带动另一方的。嗯嗯。哦，那请问师傅，如果欠对方的，就是我欠对方，我但是我没有化解，而是另一方进行讨债的进行化解，是否会造成我欠对方越欠越多呢？如果你没有的话，实际上会欠的多一点的，因为你非但没有还，而是他主动的要跟你化解掉了，实际上这个冤结还在。还在是吧？啊、哦。那还是要举个简单例子、嗯、你肚子里一肚子气，对方已经不生气了，对方跟你化解冤结了，我问你，你肚子里气还有不啦？有。好了，听懂了吗？嗯啊，那还是要化解、啊、不能偷懒。一举例子你就明白了吗？嗯，好的，感恩师父。嗯，下一个问题就是还是一个梦，有一点长。师父，有一个同修梦到师父跟贾师兄讲了七个字，前面四个字是色身、报身，后三个字他记不住了，请师父慈悲解梦，后面三个字是什么呢？色身、报身啊，啊，后面还有三个字，化身呀，化身。嗯，那请问师父，这个是点化这个师兄什么呢？点化大家自己要分清楚啊，一个人来到人间，你的身体并不是说纯粹就是你的真的身体，它有色身、报身、化身的呀。嗯，啊，就是说有的身体你到了人间来是来受报的，比方说你的肉身你要理解它是受报的、嗯、对不对啊？比方说你的化身，这就说明你修的啊，明白吗？嗯、啊、嗯、好了。好，嗯，又接着这个同修又梦到贾师兄身边的一位女师兄说当师父涅槃的时候，贾师兄会变成一条龙跟师父一起走，
但现实生活中这个假师兄才20多岁，不到30岁，请问师父这是真的吗？我不知道，我不能讲，因为有的人跟师父有缘分的话，你想想看过去、嗯、哎呀，过去有很多高僧大德，他边上的那些啊大德们，那学佛的人，对不对啊？也是这样的，就是怎么讲呢，就是告诉你，比方说啊，那个佛陀当年涅槃的话，对不对啊？嗯。啊，是不是还有很多的弟子跟他一起到天上去了啦？啊，有。那我问你，年龄都一样不啦？不一样。好啦，有比佛陀年轻的不啦？有。好啦，就这样了。那就是还是很有福气呢，跟师父一起走。那要看他的，对不对啊？那他要、嗯、他不想去嘛，也就不去了呀。他就可能是命中该有的他就有啊，嗯、命中该有的不珍惜也没有了呀。嗯，明白。好的，感恩师父。哎，那是否就代表这位假师兄是曾经是师父身边的护法呢？应该是。嗯。哦，那他今世投为女身，他怎么护法呀？就是问题就是出在他过去是护法，现在没有了呀。哦，他过去是护法呀，现在他投了女生嘛，他就这个护法只能是比较不护法，也不一定完全在师父身边的呀。嗯，对不对啊？护持佛法。啊，护持佛法也是的呀，他在救人也可以的。嗯嗯，好的，好，感恩师父。那就是也是要他提醒他要珍惜人间这个短暂的时光，弘法利生，是吧？对对对对对对对。嗯，好的好的，感恩师父。嗯，下一个问题，请问师父，人间都是因缘和合而成，为什么师父有一次在来信解答上讲，有一个男师兄问菩萨与另一个女师兄是什么缘分，梦中梦到一个白色的碗，师父回答前世空白的，让他今世好好善待，那他们两个没有缘分，今世怎么会遇到呢？请师父能解释一下，就是区别一下这个缘分新旧的问题吗？缘分新旧的问题是这样的呀，比方说你过去有过去的缘分，对不对呀？嗯。那么你过去的缘分到今世来，很多人比方说只是报给他，我这个女人上辈子欠这个男的，这辈子来嫁给他了，来受他欺负了。那么这是过去的缘分、嗯、欺负到一定的时候过头了，那么这个男的是不是又欠这个女的了？啊，是欠这个女的时候，这男的不知道，以为还是跟过去一样了，等到哪一天那个女的因为他回报就还完了嘛，还完了这个女的有人男的看上他了，把他一拽就拽走了、嗯、这个男的就一个人了呀。嗯，那你说这个女的离开他的时候，这男的痛苦不啦？痛苦啊，因为过去都是顺着他的，都是跟着他的、嗯、啊，他觉得突然之间老婆怎么把他甩了，他痛苦吧，痛苦的时候嘛，就是心爆呀，心业爆呀。嗯，因为他过分了呀、哦、他该还的那女的已经还了他了，他还这么像过去一样欺负这个女的呀，听不懂啊？嗯，好啦。哦，好好，感恩师父，感恩师父慈悲开示。下一个问题，有个同修做梦里他上厕所上大号，但是感觉没有擦干净，就找个没有人的地方继续擦，结果还真没擦干净，后来同修找到卫生间安心的擦了一遍又一遍，最后干净了他才放心，请问师傅，这个是他提醒他什么呢？提醒他做一件事情不要留后尾巴给人家抓到把柄。任何一个人如果发现自己身上有脏的东西没擦干净的话，那一定是他有尾巴被人家抓住了。过去有一个人做梦做到，他搞财务的嘛，他就每一次做梦就是擦不干净，每一次好像上卫生都擦不干净，结果后来他就被人家连打死扣的，好了，全部把这个财务上里边很多账啊烂账啊都全部查出来了。哦，啊，这就是报应了，麻烦了，告诉他。他不懂啊，明白了吗？嗯、提醒他了，已经有护法神提醒他了、哦，明白吗？嗯，提醒他。好的，感恩师傅。那他需要念礼佛忏悔是吗？是啊，不念忏悔的话，事情爆发之后还解决不了啊。念了礼佛的话，是会事情爆发之后至少还能有一个解决的方法呀。嗯，好的，好的，感恩师傅。
下一个问题，请问师傅，一般在观音堂值班的义工每天到小房子这个会进的时候，是否会受到这个气场的影响呢？听不懂。就是对不起师傅，就是观音堂值班的义工每天都会到那个大家烧完小房子的灰，请问他们到的时候是否会受这个气场的影响？那会的呀。会。叫他包起来呀，先倒在纸里面包起来呀。拿一个这种 A4 纸的那种纸皮袋袋，文件袋，直接往里面倒，倒了包起来把它扔掉呀。好的。不能散的呀，散的它就受到影响了呀。好。有同修说会有感觉，就很不舒服。对呀、那当然啦。我问你呀、人烧掉之后这个骨灰拿得舒服不啦？不舒服。好啦。感恩师傅。那请问师傅，如果祈求避免呢，就跟怎么跟菩萨讲？不是避免啊，叫你方法，你为什么不做啦？好，包好。好的，好，感恩师傅。下一个问题，有个同修梦到在一个大房间，有很多同修好像都趴在桌子上点小房子，同时另一些同修在拉横幅装饰房间。后来做梦同修看到横幅上写的是祝他生日快乐，现实生活中下个月8号同修就过生日，而且是369，请问师傅这个梦是什么意思呢？祝他生日快乐嘛，让他过关呀，祝他生日快乐嘛，就是让他过关呀，叫他好好努力呀。好好努力。好，感恩师傅。下一个问题，请问师傅，大悲咒从落款处卷到题目处，还是要反着卷呢？就是卷大悲咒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卷？都可以的，两边都可以，没关系的。好的，感恩师傅。还有一个同修的一个问题，感恩师傅。同修参加马来西亚法会前梦见他和两个疑难杂症的人去见师傅，然后看见师傅过来了，他就马上跪下说：“师傅救我。”然后意念里得知是要出车祸走人，他就醒过来了。他去法会期间许愿，给师傅放生10000条鱼，给家人放生20000，给自己放生70000条鱼，希望他自己能完成愿力后，跟随师傅出家，能够出家跟随师傅学佛弘法。当天晚上他就梦见法师和另外一位法师到他梦里跟他说了一些话，醒来后不确定给他开示了什么。之后他请问师傅，他很担心他是不是有劫。不一定的，就是有人给他加持总是好事情啊。我们法师能够给他一些加持也是好的呀。但是他参加法会之前，他梦到师傅，就说跪下来就给师傅说：“师傅救我吧。”是他感觉他梦到。那是他的业障，那是他自己的劫到了。劫到了，他就感觉劫到了。对呀、就是这样。那就是提醒他赶快化解。对。也就是车祸方面是吗，师傅？各方面吧。各方面。好的，感恩师傅。之后马来法会结束后，他就回来了，回来又做梦。他说同修做梦开车，他出车祸，学开车，现实生活中他学开车。但是因为去法会之前他感觉自己会出车祸，他就特别害怕学车。反正当天晚上就做了两个梦。第一个梦是他在和他在世的爸爸去买方便面，第一箱方便面有点贵，就想买第二箱。反正第二个梦就是他梦到自己带着刀向前努力奔跑，中间有一个人拦住他，没有拦住他，继续往前奔跑，前面是旅游景点。后来他把刀放进刀盒里，坐上车了，周围人都有点害怕，请师傅慈悲解梦。坐上什么刀啊？他带着一个刀往前跑。坐上车了。对，坐上车了，但是周围人有点怕他。他身上过去说明人家这个人嘴不好呀，身上带刀实际上就是身上带刺儿呀。好，感恩师傅。那他需要念多少礼佛？姐姐咒。姐姐咒。好的，好，感恩师傅。请师傅能加持弟子开智慧，因为弟子感觉学习学的挺痛苦的。开智慧，学习学的很痛苦的话，要记住了，
有的时候求观世音菩萨给你开窍，窍不开呀、啊嗯，脑子里脑子里没有窍呀、啊，嗯，就感觉没有窍。啊、嗯，请问师傅，弟子是不是还是很执着？执着的人不开窍的，是真的呀。嗯，很多事很多事情，读书也是的，要用智慧，要用妙法的呀。嗯。嗯，那师傅，请问，嗯，从别人身上可以学到很多方法的呀。嗯，是的，是的，师傅。嗯，请问师傅，有时候弟子感觉学习，有个地方学不明白，特别特别闹心，而且晚上睡不好觉，就因为学不明白，就觉得我学不明白，我今天晚上就不想睡了。晚上睡觉的时候都是在学这个。执着呀，嗯。就是执着，是吗？对呀、啊，你搞得清楚的，有的时候我们根据老师说的做嘛就好了嘛，嗯。哦。你就等于每个吃个药，你必须要把里面药的成分全搞清楚啊。你搞、嗯、你搞得清楚不啦？好了。好，感恩师傅，那我就求观世音菩萨加持弟子开窍。嗯，啊，感恩师傅。嗯，好。嗯，感恩师傅，感恩师傅，师傅注意保重身体。再见。同修们自己业障自己背，不让师傅背。感恩师傅，师傅再见。嗯，再见。好了，再加一个了。哎。喂，你好。哎，快点啊，快点，小丫头。好的好的，我找问题。那个。师傅，首先我跟您，各自一张，各自背，我们弟子一张，不让师傅背。嗯，上次有一个，我打那个问答电话问的时候呢，出现了一个错误。然后当时我说那个亡人给他念了家人很给他念了很多小房子，后来他癌症过世了，因为太紧张我说错话了，其实不是这样的。然后我想说的是，他得了癌症，家人给他念了很多经文组合，病情有很大好转，但是最后不知道哪儿有不如理不如法的地方。他突然就过世了，然后好在是他过世时候一点疼痛都没有，咳嗽一下就走了，也是善终了，非常感恩观世音菩萨。世界上很多事情啊，我跟你讲啊，因为他的肉体已经保护不了他的灵魂了，菩萨也没办法、嗯、有的时候不让他痛苦就是福气了、嗯、明白了吗？嗯嗯，明白明白。好的、嗯、感恩师傅。有一个同修，他在去马来法会之前有一个佛友，就是别人梦见他去马来法会，但现实中他没有信心也没有愿力去参加。然后过了几天上香，他感觉是师父法身来了，给他做了如下开示，请师父慈悲验证。今生能够有缘去助缘师父法会，就要努力参加，因为师父不会再来人间了，真的很难得的。师父的法会，观世音菩萨会请来很多的大菩萨来加持大家，大家获益也是非常的大。稍微有点能力的同修就一定要去，去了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的。法喜充满是天天有，每次法会还会有特别的加持，所以用点心的人都不要错过，机会太难得了。你们说如果让你们在家好好念经，就算你学得再好，你能请来菩萨吗？或者请来大菩萨，你有这个能量和资格吗？就算请来了一位两位也就算了，你能请来几百位上千位大大小小的菩萨和护法神吗？要不说，要不师父说，跟有能量的人在一起能量就大。你说师父单单一场法会利益多少有形无形众生啊，咱们不谈功德，谈救了多少天上地下的人呀。你们知道师父一场法会有多少人开悟啊，不得了呀。无量无边的众生会在法会中获得智慧，同时祖上以及家中亡人也会跟着受益匪浅呀，不得了的。这都是观世音菩萨的功德，师父就是赞叹观世音菩萨慈悲。你们看不见，你们在法会上只能看见人来人往，人头攒动，而看不见的东西很多很多呀。你们不懂啊，你们如果开了天眼，你们就会感到为众生感动的流泪的，你们无法形容，那是菩萨慈悲的普度众生啊。真的感恩观世音菩萨能让师父在末法时期有这个功能帮助大家，让大家学佛，谢谢观世音菩萨和佛陀的信任。师父讲到这里真的很开心也很感动，谢谢你们佛友精心的布置法会的一切，让师父的每一场法会都圆圆满满顺顺利利。师父感恩你们的付出，末法时期。讲完了。没对不起。对不起。
末法时期，想要修成菩萨，就必须帮助众生、爱众生，要把灵魂深处的佛性修出来。你们都是菩萨，只不过你们迷了，所以你们就暂时的不开悟。如果哪一天你们觉受了，你们就空了，你们就懂了。世间万物皆是不可取、不可说呀，都是因缘，都是因果呀。弟子们都看开一点，老了有老的好，多看小辈们的青春活力、有激情，不要看他们的缺点，看他们不干活，一天不在家，回家就玩电脑、玩电话。孩子们都有儿孙的福，当老人的要看开呀。就算你们不开心，你能陪他们几十年了呢？总归是你要先离开他们，所以不要想不开心的事情，要知恩惜福。知恩，知谁的恩？是观世音菩萨的恩。惜福，惜谁的福？惜祖上的福，惜自己命中应该有的福。过一天善一天，开开心心好好修心就好啊。师父，请问这是您法身的开示吗？你说呢？口音很像。我不说。嗯，你说像就像，你说不像就不像。肯定是，肯定是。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啊，是像非像，对不对啊？啊，不着相啊就可以了。只要听里边话是正能量，明白了吗？好的，好的，感恩师傅。那其中有几个问题，就是其中一段，师傅的法会，观世音菩萨会请来很多的大菩萨来加持大家，大家会也是非常大啊。稍微有点能力的同修就一定要去，去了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法喜充满是天天有，每次法会还有特别的加持，所以用点心的人都不要错过，机会太难得了。那请问这里师傅举例说明，去了法会会有什么意想不到的收获呢？这问题嘛，就是很多人回去嘛，工作好了呀，跟老板的关系搞好了呀，家里嘛不吵不闹了呀，突然之间嘛，单位里面给他加工资了呀，都有的呀，人间有的人嘛身体好了呀，有的人替爸爸妈妈求嘛，爸爸妈妈突然之间好起来了呀，这还不是功德啊？对，就生活上的越来越顺利的转变。好的。然后呢，那个，请问师傅，这法会的能量有多大呢？一场法会的能量？你自己法喜不啦？你参加过法会不啦？哦，参加。参加过，你开心不啦？非常开心。非常开心，有没有能量啦？有。好啦。有。啊，你想到你就能消出来，就说明这个能量到现在你还有。因为你一想到开法会，你就笑得出来。对对对对对。好了。对对。这不就好的。好的。那去参加一场法会获得的能量和消的业障，一般能抵上我们在家修行多少天呢？那要看的呀，看你本身的根基的呀。当然了，就是这么多菩萨的加持和一个菩萨加持，和几个护法神加持，当然概念不一样了。嗯。你听得懂不啦？对，明白。举个简单例子好了，大家一起开会。对不对啊？大家法喜充满，那么这个能量会传递到你的身上的呀。如果你一个人，对不对啊？一个人去开会，没几个人，冷冷清清的，你说有大没有什么人给你传递这种正能量？你说你这几个人开完会之后，你有什么正能量了？是的，是的。对，那个，其实您这时候想起，比如说，如果有一个人啊，一个很有人厉害的人，他一个开会，或者说就是我们世间，我举个简单例子好不啦？来十几个中央首长啊，来开会的话，是不是叫大会了啦？隆重的大会了啦？就来你们一个厂长开会，那不就是厂部开会吗？一样不啦？我问你啊。不一样。好了。那个。那个你这种动力都不一样的，你要是参加过这个什么人大会的话，那你这个档次就不一样了。为什么人大委员为什么级别这么高啦？傻的嘞。对，是不是说的是？那而且就像这种人大委员啊，就是很多地方就很多怎么讲呢？人聚在一起的时候，整个城市都要戒备森严了，而且还有警车开道等等，就是整个不是气氛就不一样了，就是不是就是重视了呀，重视。对对对对对，是的，重视了，重视嘛档次就高了呀。对，是的。
如果有同修遇见一份很好又很难获得的工作，想用法会的功德来求这份工作，那他需要拿出多少的百分比来求呢？都可以，随便他的，跟他自己的，跟他自己的那个都有关系的。哦，是不是跟他福德福报啊，比如说功德，还有他前世都有关系的。哦，好的，好吧。那求的时候，那就是说，请观世音菩萨保佑用法会多少功德啊，保佑我某某某能够顺利得到这份工作，大概是这么说吗？对呀、啊，对呀、啊嗯。好的，好的。那我们说在法会上求菩萨，一般是什么时候求？是在白天祈求，还是说等师傅开完法会开示完之后再求？开示完之后求也很灵的呀，因为菩萨都在呀。哦。你要是法会前面要看菩萨来不来了呀。嗯嗯。明白了吗？嗯，明白。好的。那个还其中一句师父说，就是还有法会上有无量无边的众生会在法会中获得智慧，以及祖上还有家中亡人也会受益匪浅。那么参加一次法会，祖上亡人还有身上的灵性打胎的小孩会有多少受益呢？都受益，受益很多。啊，就是说你只要得到菩萨的加持，你当然有受益了。对。明白了吗？那会不会说我们要给他念的小房子数量就减少了呢？嗯，你如果能够解决，你当然数量就减少很多了。哦、明白吗？嗯，比如说给打胎的孩子可能欠他60张、啊，会不会就是参加一次法会，可能回来再给他念40张或20张就可以了呢？啊，是啊。有可能是吧？有的。嗯、哦，好的好的，感恩师傅。嗯，那个就法会之后，我回来做了一个梦。梦见我自己举着牌子，牌子上写着我一个过世亲人的名字，然后我在法会现场到处叫他，叫他的名字，问他在哪儿。然后这个是说明他也来法会了吗？这个亡人。再讲一遍，对不起。哦，对不起，师傅。哦，是说那个马来法会结束之后，我梦见自己举着牌子，牌子上写着一个我的过世亲人的名字，然后我在法会现场的。举着牌子到处叫他，叫他在哪儿，问他在哪儿，这个是说明他也来法会了吗？这个亡人。肯定的，100%来了，嗯。哦。你在救助他呢。哦、对、啊。所以开一次法会名扬两利的呀，嗯。对对对对对，嗯，好的。我当时在法会现场没有，就是没有向菩萨祈求，只是心中动了意念，是想着要不要请这位亡人 来，然后他就来了。嗯、好了，小丫头，没时间了，超过太多了，不行了。哦哦，那针对这个问题，就是这个开始能再问最后一个问题吗？对不起啊，没时间，快点了。哦，行，好的。那法会上这些看不见的众生，会不会有些那些孤魂野鬼？就是说他可能他没有家属在法会上，他们能进入法会现场吗？一般要看的，没有能量的进不了。有些孤魂野鬼，他快要投胎了，他就能进来。嗯。哦，行，好的，那没有问题了。感恩师傅，感恩慈悲开示，师傅再见。再见，再见。好，听众朋友们，因为时间关系呢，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我们下次节目再见。